我去踢他一下。凉你呀、啊！不要叫我听没事。你的这些，你走啊！走啊！招财进宝，寿比南安。好，拜拜。今天是我老师的生日，于是乎我准备了这个寿桃，这个代表我老师的寿。今天可不可以聊点薪水？为什么？就从那个聘金慢慢扣着。聘金还有慢慢扣的？没有。分期付款了、啊？不行，没有分期付款的。哇，聘金还要分期付款的啊！我从明天开始跟你做一年，不领薪水，当聘金好不好？哦，不要，不行，我跟你通知而已，我已经跟妈妈讲好了。妈妈什么妈妈？我最大的，家里我最大。为什么要听他的？等一下，那个刚才那个影片有没有删掉？没有啊，刚才要播上去啊。删掉，那个妈妈会骂我。那不是你最大？没有，那个开玩笑。是妈妈什么妈妈？妈妈什么妈妈？我最大的，家里我最大。岳父，哎，我今天可不可以不要领薪水？为什么？就从那个聘金慢慢扣着。聘金还有慢慢扣的？没有，不行，分期付款了、啊。不行，没有分期付款的。哇，聘金还要分期付款的啊！